国产芯片一定能成为我国数字化、信息化的基石。等下呢，我将会用国产的 MCU 芯片呢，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焊接这个 QFP 封装的芯片。这是一个兆易创新生产的 MCU 芯片，型号是 GD32F470VGT6，是 QFP 封装，100个引脚 ，pitch 呢是0.5，也就是说是引脚中心距是0.5毫米。焊接这样的芯片呢，还是要一点技巧的。我们首先呢，要把这个芯片放在这个 PCB 上，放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啊，要看准这个极性点，切记啊，不然等一下呢再重新焊一遍，非常浪费时间。芯片的引脚呢，稍微对正一点就好了，因为这个焊盘上面有焊锡，要等这个焊锡融化以后呢，才能对准。我习惯呢用热风枪呢去把这个焊锡催化以后，再对准这个芯片的引脚位置。有些人呢喜欢用吸绳，先把焊盘上面的锡处理干净，再用烙铁焊接。用热风枪焊接的时候呢，不能一动不动哦，这样容易导致呢这个局部温度过高，损坏这个电路板或者是芯片。要像我这样不断的去摇动，以达到周边受热比较均匀。等这个焊锡融化以后呢，我们用镊子轻轻的推动这个芯片，让芯片的引脚和焊盘对准。如果说对准了，就可以停止加热了。等这个锡钩固化以后呢，这个芯片就初步焊好了。之后呢，我们就会用这个烙铁呢进行最后的焊接。下面呢，我要把一块 ST 的这个 MCU 给焊下来，也是要用这个热风枪呢均匀加热。大家注意我的手法啊，可以用镊子呢轻轻的撬动一下。如果说是撬不动呢，就不要硬来了，不然呢这个焊盘就会被拉掉，非常麻烦。如果说能轻轻撬动了，说明了这个锡钩融化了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拿起来。我在拿这个芯片的时候呢，把旁边这个电容碰掉了，现在呢给它重新补焊上面去。我这里呢没有高温胶带啊，如果说有的话，我们要把周边的这个元器件保护起来呢，就不会出现这种问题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把兆易创新的 MCU 放上去，初步对准就可以焊接了，跟之前一样，调整好位置呢，就可以完成第一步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用烙铁重新焊每一个引脚。我习惯利用这个焊锡丝上面的助焊剂呢进行焊接，这样呢更方便，焊接效果呢也更好。更为关键的是啊，焊锡丝上面的助焊剂呢，一般用的是那个活性更低的这个丝活助焊剂，哪怕是焊接好不清理啊，也不会腐蚀这个引脚还有电路板，绝缘系数呢也有保证。很多助焊膏呢，为了达到焊接效果啊，活性太强了，如果说清理不彻底的话，就会影响板级可靠性。用烙铁焊接 QFP 引脚呢是门手艺活，看起来简单啊，做起来难。一句话，无它为手熟耳。焊接完以后呢，还得检查每一个引脚的焊接质量，我是按照 IPC 标准检查的，合格以后呢，我们再焊接下一块。这块焊接呢也是跟之前一样，焊接完一边引脚，检查合格以后呢，再焊接其他的引脚，不要图快啊，不然就会欲速则不达。烙铁用完以后呢，要给烙铁头喂锡保护，能看懂这个细节的都是老鸟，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焊接完后呢，我们要用洗板水呢，把这个助焊剂啊、锡珠啊，还有其他一些杂物呢，给它清洗干净。我看到很多人用刷子沾这个洗板水来刷，很是无语啊。最好呢是用这个棉花沾满这个助焊剂，把整个焊点泡起来，让这个助焊剂呢溶解到这个溶液里面去。再用棉花呢把这个助焊剂吸走，同时呢把这个锡珠啊、锡渣带走，这样反复清理3次左右呢，就能达到一个非常不错的清理效果。清洗完以后呢，就可以大幅提升这个板级可靠性了，也方便后面的检查。这个引脚还是非常的干净的，焊接效果呢也非常的不错。我们后面进行相关的测试呢就有保证了。这2片 QFP 封装的 MCU 呢就最终焊好了。通过这个视频呢，大家就知道什么是 QFP 封装的芯片，还有部分 MCU 芯片是长啥样的，也看到了兆易创新 Cortex M4 系列目前最高端的芯片。这2年呢，很多外国芯片公司呢是伤透了不少中国企业的心，哀莫过于心死。未来我们将怎么面对呢？欢迎留言、点赞、加关注，我是默默，跟你讲述身边的科技故事。